大家都知道狂飙是经过删减的，所以有很多无法播出的内容大家都无法观看，而其中高叶饰演的陈淑婷再次成为了大家心中的大嫂。她不仅有颜值，更是有能力，在她的辅佐下高启强发展得很迅速。可以说高启强要不是有陈淑婷的帮忙，可能在她杀掉徐江之后就没有后续了。陈淑婷她其实并没有表面那么简单，年轻时凭借着几分姿色掌控着金海一半的色情产业，可以说手段更是远非常人能比。就从高启强当初出卖陈淑婷，将消息传递给警察，陈淑婷随便就能找来几十个人当街对高启强兄弟俩进行毒打就能看出。所以在陈淑婷与高启强结婚后，不仅是高启强畏惧陈淑婷，就连高启强的一众兄弟看到陈淑婷都立马瑟瑟发抖。不过陈淑婷自从嫁给高启强后就已经收手想要过安稳的日子了，所以她将自己的所有关系网全部都交给了高启强。后来高启强的野心越来越大，陈淑婷发现这样的日子不是自己想要的，便选择离开了高启强。狂飙的导演曾经表示，在拍摄过程中确实有陈淑婷涉黄涉毒的镜头，只不过后期为了过审被迫删除。如今在海外版狂飙中，这些镜头其实都还在，更能体现出大嫂到底有多心狠手辣。不少观众更是表示，直接连看50遍都不感到过瘾。大家期待吗？